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开的这个是比利时的巧克力。那因为 PC Home 有凑免运嘛，它有一定金额的凑免运，然后我想不到买什么，所以就买巧克力。那这款巧克力看起来真的蛮特别的，这是比利时的巧克力，我们看一下。哦，这里有写比利时的综合牛奶巧克力，然后它有4种口味。这个牌子应该是这个 Cafe Tasty， 应该是这样念的。好，没有关系，反正现在就来拆开来看看长什么样子。它这个还包了一个塑胶袋，基本上这个盒子，除非撞上了，不然它应该是怕这个盒子就是白色的比较精美。好，然后有一个这个贴着，然后让你知道说就是没有被开启，然后这个还算不错。可是这个胶带外面有点太丑了吧？你不觉得这个胶带有点做的有点两光，然后也不好撕，非常的不好撕。而且你这样刮已经会让它这个胶的粘性太强，你这样刮已经会导致我去刮到这个盒子的表面，所以其实就无言。哦，那你大力的这样打开，好像也没用，所以不好拆啊。做包装的时候真的要做任何包装之前要先想一下，好，这样子面胶剥开了，然后再把它撕过来。这样子 OK， 然后打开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4种口味，其实还蛮漂亮的。好，然后我把这4种口味打开，对照一下外面。哦，这个看起来就是这个是海盐吗？焦糖海盐。然后这个是咖啡嘛，抹茶的都有写。Crunch， 看一下 Crunch 是什么 ？Crunch 应该是这个脆皮口味的。哦，那焦糖海盐就是这个嘛，这些都有写。那4种口味，我觉得感觉脆饼跟咖啡会比较味道没有那么浓郁。这个脆饼嘛，然后这个咖啡。好，我先来吃咖啡的。好，它拆的方式，巧克力其实都是这种包装，这种包装很可爱，它做的小小的。这款巧克力真的蛮精致的。很喜欢的，好，你看，它上面还有特别的烙印，真的很漂亮。这款巧克力真的让我印象很深刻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成分，哦，你看它100公克就是540大卡，其实巧克力大概都是在这个方向。500以下就会比较没那么甜，500以上就比较偏甜。然后你要看它的糖，哦，它的糖其实100公克来看就是都是50克上下嘛，哦，这个就蛮甜的哦。我拿另外一个巧克力，我上次有开过那个罗马的巧克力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这个糖，100克就是36而已，它这个都55了，对吧？都55了。然后钠的含量也高，所以表示它要加一些比较多的盐。像抹茶口味也是。然后你看这个都是有没有咖啡啊、脆饼啊、焦糖都差不多，所以代表这个口感上这款巧克力一定是比较偏甜偏咸的。好，我就试看看，好不好？我们就吃一点点，不然怕影响味觉。真的非常不错，很特别。它吃起来的口感真的，可能是有加一点盐，所以它里面其实它有加一点就是脆脆的东西，我有点不知道这是什么。我稍微看一下它咖啡里面是什么东西。它没有写什么东西，可是看起来好像会不会是可可膏？然后这个香草的香味是很舒服的。这比利时的巧克力真的让我很惊讶，应该说比较合我胃口了，好不好？因为每个人的口味不太一样，但我很喜欢这个味道。然后我们再看这个，哦，所以其实你看它的这个 logo， 哦，这上面这个 logo 都是一样，都是这样子。不一样的之后，里面的味道都是这个 coffee tasty 嘛。好，脆饼口味的。好，其实里面吃起来真的，我不觉得有脆饼的感觉，可是它真的吃起来味道也是很好。我看一下它里面有没有脆饼。其实你没看到脆饼啊，这个脆饼有没有？也是就是粉啊，然后乳清啊，它可能是把它做的比较脆脆的这样子，有放一些比较脆脆的东西，不一样的质地。好，然后这2个抹茶跟焦糖
我也觉得这是巧克力，这不是，这是木头上面纹路，可是因为根本清干净。不管它，等一下来清清看。好，先来看这个抹茶跟焦糖海盐。然后我最喜欢的就是抹茶口味了。抹茶基本上，只要你不要把它做得很甜啊，还是怎么样啊，它的巧克力印象中没有难吃。而且比利时人竟然拿抹茶做巧克力，我觉得这个公司是不是有点亚洲？比利时西方人也喜欢抹茶嘛？不过有一次我到纽西兰那个但尼丁啊，但尼丁是南岛的一个大城市，好像是南岛的第2大还是第3大的城市。那但尼丁那边，纽西兰南岛3个大城市，但尼丁应该是第3个，因为基督城嘛，然后皇后镇这2个都很有名。那再就一个是但尼丁。那边我其实有找到一家咖啡店，它里面也是它的咖啡还有很多餐点都是用抹茶做的，所以抹茶其实应该这个东西不是很日本啊，它蛮全球性的。好，讲完了，我们来试试看看。我吃完的心得是，它的抹茶味道有点不是那么的茶味，所以让我觉得没有很惊艳。反而前面那个脆饼跟咖啡，特别是脆饼还蛮不错的，它口感最好。我很喜欢那个脆饼的味道。好，现在一样，最后一个焦糖海盐。这个 logo 真的在阳光下这样照，真的蛮漂亮的。可惜它表面有一点这个纹路，没办法。可能是因为它这个东西很容易融化，所以稍微融化产生一些跟纸啊还是一些碰撞，就会有一些纹路。好，我们现在吃吃看，没很不错。然后它是海盐，然后它加很多盐，可是吃一口真的非常的咸，它的口味都很重，就跟刚刚看到那个数字一样。所以其实你看数字大概可以知道它的口感是怎么样。可是里面那个香味是比较不好说，就是它可能适合吃一点点，然后你就要配一个茶什么之类的，因为它味道真的很重。我在吃大概1/3，然后那个海盐的味道就蛮深的。然后焦糖我倒是比较没有吃到，但是还是有一点点，就是太妃糖那个味道，但是它要淡一点，所以它的比例其实是很舒服的。好，所以这4款盘呢，就最让我失望的竟然是抹茶，有点压抑。好吧，西方人不懂茶的精髓，只能这样讲，会不会这样有点过分？但是就这一款巧克力来说啦，我们就事论事嘛。就确实是抹茶的部分比较差一点，其他3款我觉得都还蛮不错。然后海盐稍微比较惊艳一点，因为它那个大海的味道啊，然后搭配那个焦糖，它处理的那个成分给人的感觉是蛮天然的，很舒服。但是它是重口味，我是说感觉是天然，但不代表说它是健康的，或者说它的那个成分有营养。好了，那我们就试吃完了，就这样。这款巧克力真的蛮特别的，我觉得蛮值得推荐的，有机会你可以去买买看来吃。就这样了，拜拜。